啊，我们今天又来到了西 r 帕 p a 做开箱哦。今天开的是绝对是一个巨巨巨巨巨巨无霸。好，我们看一下镜头的另一侧吧。好，这个就是云州的四环，这个站隧道站，看到吗？四个这个啊铝杆的这个环，所以叫做四环的这个云州。 呃，就是这一个，呃，流沙金，嗯、呃，是吧？雪裙款呢，这样子的一个款式，把它整个展开来哦，大家可以看得到,到吗？真的是一个一个巨无霸哦，非常非常充足的空间，中间看到吗？你看酷酷廖大叔走进去，完全完全不需要低头的、哦，因为它的高度中间的部分应该是达到了二点。 可能是二点三米左右的这样子的一个高度吧。大家看，阿伦才把手举得高高的，完全动不到这个屋顶哦。所以我，我大才概应该是至少有二点一米到二点三米这样子的一个大小哦。它整个外帐呢是做这个涂银处理的。 这里是涂银的这样子一个涂层啊，所以防晒呢可能不会达到非常高的标准哦。但是其实这个屋顶的高度是很高的，而且呢都有这种小小的挂点啊，可以挂风扇啊、挂灯这样子咯好，所以这个是完全展开的情况下啊，前面呢这个呢旁边的这个侧翼呢，其实也可以把它啊把它提起来的话，啊，前面就有一个非常大的一个。 展开的这样子的一个空间喽，哦，这个是前面的部分。如果把它收起来呢，用拉链拉起来呢，其实就像是一个啊隧道咯，是这样子斜下来的一个隧道站。后面呢，如果没展开的话，也是一个斜下去的，所以它是一个这样子的一个造型。 好，这个款式呢，其实附带了四根这种可调节的这个铝杆的这个，啊、呃、门庭杆，然后有四根，所以可以把前后撑起来咯。而且还附带了一个那个电影的布幕、哦，所以在这个部分的地方呢，就可以把这个布幕挂起来，晚上还可以看电影。嗯。好，大家可以看到，其实这些拉链呢，都是这种比较粗。 的拉链啊，所以都是比较，啊，算是比较好的等级的拉链。OK，旁边呢都有这一些，啊，这个封绳的绑带，所以啊，在风大的时候呢，就可以把这些东西全部绑好、拉稳啊，所以就抗风性，我觉得应该不会差吧。 好，你看一下，所以有两环呢，就是这个像一个天幕这样子的空间，前面呢就可以这样子做一个展开，有更大的空间。所以对于空间来说呢，这个帐篷是完全不用再想了，是绝对给你一个最大最大的一个空间。而且呢，这里呢室内就有两个这样子的房间哦，而且前面有六个非常方便的这个口袋哦。 两个房间，所以呢，夫妻呀、啊、孩子啊，都可以做到分房睡的，这的一个效果。然后房间里面呢，大概是这样哦，啊、呃，大概是我觉得放下一个双人床是没有太大的问题了。哦，且旁边呢，哇，还有非常丰富的这些口袋哦，太厉害了，嗯，非常多的前后门旁边中，而且中间就这样子隔开来喽，两个。 相同大小的房间，下面是不透的，呃，等一下，上面呢是这样子的一个网状的一个透气的设计哦，有两个房间，所以其实还有一个底部，底部我没弄上，后面呢其实可以做一个这样子的展开，哇，真的是非常非常夸张的大了，那么就是刚才我说的那两个房间，后面把它撑开过后呢。 又有这么大的一个啊后院的一个这样子的空间哦，哦，真的是很大哦啊，这两根呢也是附送的这一个铝杆，哦，旁边这里呢其实也可以。 把它打开来咯，里面都有这一种纱网的，所以下雨的时候把它遮盖起来，没下雨的时候就全部把它卷上去，啊，就像是现在这样子的情况哦。所以呢，这四道门呢都是双层的，都有这个纱网跟这一个杜银涂银的这样子的一个布。所以怕蚊子的话，就把这个网给拉下来；下雨的话，再把外层的这个布给放下来，就可以完全得到。 达到这种避雨的这个效果了，且下面呢都有这个非常宽的这样子的一个雪裙，嗯，所以也是有非常好的防雨的这个性能。好，这个铝杆呢其实也是非常的厚实哦，就刚才装起来的时候总共有四根，两根是银色的，两根是红色的啊，它有做这些颜色这样子的区分，下面这个卡扣也是红色的，好。 短杆呢就是银色的，所以总共有两条短杆，两条长杆，这样子的一个造型、啊、看到吗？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就是它附带的这个电影的幕布哦，嗯，嗯，是摸起来啊，感觉厚度是 OK 的，没太大问题啊。哇，看到吗？这个幕布呢都是有这种啊粗粗的拉链呢，是可以很容易的把它绑在。 啊，连接在前面的这样子的一个部分。好，所以整个地上呢都是有这种啊，这个自带固定绳的这样子的一个情况。后有很多的这种挂点。然后内脏的话，也是通过这样子的一个方式来做在悬挂的。嗯。所以呢，它就是一个非常有空间。 非常大、非常长这样子的一个，非常适合一家五口哦，甚至更多人都可以适合，啊，用只用一个帐篷就可以达到非常舒适的一个露营的空间，看到吗？嗯，是一个这样子的一个米色，啊，流沙金这样子的一个颜色哦，而且感觉它给的这些配件啊、用料啊、地钉啊、啊，风绳啊。 它的那个材料呢，都是非常好的，嗯，还有什么需要补充的吗？好，这个就是固定的这个封绳的部分，啊，都有一些这些环环扣扣啊，方便你做这样子的一个固定，哦，这里就是细节的部分处理的都是有一款一贯这个诺克的这个品质保证，嗯。 所以，我们再来看一看，整个从后面看过去，所以一看是从前到后是一个非常通风的一个状态哦。所以在里面睡觉的话，就完全不需要担心哦。其实最主要需要担心的是那个营地的大小到底有没有达到这个帐篷的要求。没错的话，它的长度呢是八到九米左右哦，宽度呢是五米多，非常非常大、非常宽，而且非常高，这样子的一个一个帐篷。 好，大家看到吗？四到四个人坐在里面，非常非常大的空间，每个人都有足够的空间做自己想做的事情。哦，摆上一些小小桌子啊，真的你需要摆什么都行，几张桌子都可以，摆几张军床啊，多睡几个人都是可以的，非常非常大的这样子一个空间。好。 今天的开箱就做到这里吗？这个就是罗克云州四环的一个隧道站，非常的巨大。那刚搭建呢，第一次搭建呢，其实只要抓好啊头跟尾在哪里，把四个比较主要的地钉钉上，然后再把这四个干啊慢慢给穿上去。 其实一开始感觉有一点难度，嗯，但是当你知道了，OK，位置是怎么样啊，啊，下一次搭建呢，我觉得在半个小时内都可以弄好的，所以其实就是一个帐篷包，让你所有的活动都可以在里面进行，所以是一个非常省心，感觉也非常有安全感，非常宽大，非常有空间感，这样子的一个呃帐篷。 云州挪客云州市干这个大号的这个隧道帐，好，今天的介绍就做到这里哦。喜欢我的频道的话，记得订阅、留言、分享、点赞哦。这里是阿论彩的频道，为你做的这个露营用品的开箱。今天的是挪客云州市干大号的这个帐篷，非常的漂亮。 thank mm. you